上哦，你可以借由物件的方式哦，去控制 Excel 任何你看得到的东西。以前可能要借由滑鼠跟键盘才能去修改的话，那现在的话在 VBA 要自动化，就是你可以借由 VBA 里面的程式，它里面比如说呢，如果你要修改里面的框线的话，那框线呢，顾名思义哈，它有一个固定的名称哦，刚刚有出现过了，就是那个所谓的 bold 加 s 哦 ，bold，borders 哦。那如果说你要去更改，比如说我今天希望这个范围里面啊，比如说我以这个范围里面的话，我今天希望是从那个 A1 一直到 G7 好了，这个范围我希望呢能够哈、哦、帮我加个实线哦。那以往你可能要先把这个范围先选起来，然后再到常用里面，也许这边加一个实线吧，哦，这边有个实线，所有框线加上去，哦，那如果你要颜色的话呢，那顶多就是这底下还有个其他框线，那其他框线呢里面还有个色彩，哦，然后你按个确定，哦，它会换个颜色，这边，哎，这个选起来，哦，然后呢这个地方呢你可以怎么样给它一个颜色，哦，颜色之后的话呢，那你再去填选它的外框内框，按个确定，哎，它这个线条就加上去了，那当然也可以加它那个除了线条里面的颜色之外，还有线条的粗细啊，这边有这么多，这个就是颜色那个框线的样式哦。那所以有一个 line style， 这个 border 的 line style 跟 color。另外的话呢，它的粗细哦，这边它还有个属性叫 weight 啦哦。那其他的话还有什么双线啊等等的。所以如果我今天希望哈、哦、做出几个效果，刚刚提过的，第一个我、哦、把它清除掉，一是加实线，二是加把实线再加上颜色。再加，如果说第三个呢，我希望哈、哦，是把它拉近一点好了，这看起来会比较清楚哦。OK， 好，那这边的话呢，如果我今天希望呢，可以把它变成再加这个红色粗线好了，线条变粗的。OK， 那最后当然一个清除框线，或最后的话，我希望呢能够把这个范围里面呢，它的那个比如说栏位名称做区隔，变双线，其他变单线，啊，类似像这样这一条。跟这一条，这个变双线，其他都单线，那最后一样有个清除框线，哦，那这个部分呢，在 VBA 里面该如何实作啦，跟怎么写出来，啊，其实非常简单，它就是哈，第一个你要给它什么，它有点像是一个叙述，你要告诉它怎么做，那第一个就是你要先告诉它范围，所以我们这边哈，一个一个来看，第一个就是说如何加上那个框线里面一个实线，那你可能需要哈。告诉他说，第一个一个范围，所以呢，想到范围哈，你要想到说，哎，有一个物件名称叫什么呢？叫 range 呢哈，哎，哪一个储存格 A1 到 G7 哦，这个范围你告诉他，所以呢，你可以写一个程式 range A1 有没有冒号 G7 有没有双引号？因为它是一个文字，那这个范围告诉他之后的话。那后面的话哈，你就要跟他讲说哦，这个范围里面呢，请你帮我用一个这个框线物件，所以你可以用 borders。里面的话，如果你要实线的话，你就要变更它的 lifestyle。lifestyle 呢，你可以告诉他说我要一个连续线，但如果你给他空的话，就是表示清除哦。啊，程式怎么写呢？其实非常简单，一行就搞定了。这边的话呢，基本上哦，第一个的话哈，你先插入一个 sub， 好 sub 啊，插入 sub 前面讲过了，所以这个我想自己再把。这个 sub 名称叫，也许我给它一个名称叫加框线，这个底线哦，实线，按个确定。那中间这一块的话，就是自己要打的，就是 range 啊、哦，有没有？A1 哈、哦、到 G7 点怎么呢？哎，这个时候他还问你说，你这个范围里面的哪一个啊？按照这里面的话呢，如果你要做一些框线的设定的话，那你就告诉他说，哦，我要变更的是它的 border， 它的框线哈、哦、，borders。然后呢，里面的话呢，哎，点下去啊，其实这都不用背，有些其实都用理解的。而且你如果点下去，它会有一个清单出来，你用选的就可以了。那里面的话呢，当然哦，你会发现这里有个属性。那什么所谓的属性哈、哦，哎，它的图示一定是一只手拿着一个文件，另外哈、哦，它也会列出来了。所以哈、哦，这个物件 borders 物件里面所有的属性通通列在这里了，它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通通在这里。OK， 所以哈、哦。当然有一些可能不常用，但是有一些可能会用到，你大概知道一下。那比如说你的 lifestyle 要等于什么呢？线条的样式你要给它一个连续线、实线，帮我画出来。
可是问题哦，哎，连续线你这个后面需要给它一个什么一个参数，可是那个参数名称如果你记不得的话也没关系啦。一般它的那个属性哦，其实在 VBA 我觉得它有个方便的地方，就是说它的答案呢哈，都已经在这里面，你只要懂得按 F1， 这个 F1 呢会跳出什么？跳出那个一个说明档，那里面呢它会不知道说到底你要什么，哎，它跳两个东西，这两个好像一模一样吧，一模一样的东西啊，不过它放两个啊，不能点其中一个，啊，这一个这边一个，哎，都一样 ，OK， 所以它这其实说明档哈，还是有一些不完美的地方，不过足够哈参考了哈 ，OK 哈，那接下来呢，那如果你不知道它 lifestyle 有哪一些的话，当然你可以看一下底下有一些相关说明，或者是说呢，它这边偶尔会有一些超连结，你把这个超连结点进去啊，它会告诉你，哎，比如说你要连续线的话，描述有没有，就给这个名称，如果你要给虚线，就给这个名称。如果你要双线的话呢，就是这个名称，哎，有没有？所以有后面有一些描述，前面就答案。如果你要一个实线的话呢，其实就把这什么连续线复制一下，贴到哪里呢？贴到那个后面去就好了，就是告诉他说，哎，我要一个连续线，就写完了。OK， 所以第一个哦，好，那你让它做完之后的话哦，你可以直接点击它，当然自己做一个按钮了哈，哎，有没有范围就出来了 ？OK， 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如果你希望加一个红色的话，那红色哈，特别注意哦，前面有讲过了哈 ，lifestyle 下面再多一行，那一行的话就怎么样，多一个所谓的什么呢？其实就是把，如果你要做第二个啦，也许你就是再把上面复制贴过来，加个红色，那再加一行什么呢 ？border 哈，点什么呢？哎 ，color， 所以呢，你要设定第二个属性，就是它的颜色嘛哈。那其实啊，我前面讲过了，如果你想到颜色哈，你后面就记 RGB 就好了，反正 RGB 就三个颜色，你随便调啦，反正就是，如果你实在调不出那颜色了，我前面好像讲过了，你可以从这边自己去这边点一下这其他色彩，制定一下这边也随便调有没有？哎，它也会跳一个什么呢？跳一个色彩给你啊，比如说红色的话了哈，你不知道哪一个红，你就自己调一下有没有？它这边会。调这个颜色就是指的是这个 RGB 了哈，那我们就可以把假设红色的话最简单，其实就是什么，其实就是那个 RGB 哈，其实这个当然你也不用特别背了哈，不过我觉得用理解的，他会问你说，哎，你红色要多少？我要全部。那你蓝色要多少？没有。蓝色要多少？没有。OK， 那表示什么？这就红色了。啊，顾名思义啦，其他的话自己调一下，反正基本色就 RGB。啊，如果你打小写，它会自动跳大写，啊，所以没有关系，除非你打错了，不然它基本上会自动跳。那这样的话呢，你就按一下这个按钮就变成红色了。再来第三个是粗线条，哎，粗线条怎么调呢？其实又第三个属性，其实这边我点一下给大家，哎嘛，变粗的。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实际上就再多一行，多哪一行呢？它里面有第三个属性，那个属性名称哦，叫做 weight。哎，不过 weight 感觉应该是体重哦。后来我发现原来这个不是体重，这个指的是它的线条的粗细啊。所以等于什么啊？你不知道后面参数怎么下对？没关系，游标请你放在这个位置，按 F1， 它也会跳出来属性有没有啊？一样会问你，这个会给你答案。哎，毫线就是最细的，适中有没有？然后再来是粗线。细线啊，因为我要是一个粗线，所以就是这一个，你就把这边把它复制一下，然后再把这个关掉一下好了哈，然后就直接怎么样，把那个参数的名称放在这里完成 ，OK 哈，所以其实 VBA 其实不是要你去背一些东西啦，只是说让你知道说物件，当然你可能要先知道物件名称哈，不过这个物件名称我觉得它取的也都还蛮直觉的，不是说呢取一些。那个没办法不着边际的名称，至少都是可以理解的哈。那最后的话，当然有一个清除框线。清除框线的话很简单，就怎么样呢？一行程式就是 lifestyle 等于什么？就跟之前一样，等于没有，有没有 ？lifestyle 等于没有东西 ，excel none， 这样的话呢就清除了。不过这一题这里比较难一点点，可能就是多一个这个啦，就是，如果我今天哈稍微变化一下。我今天希望这一条线是双线，这一条线也是双线，其他都单线，而且是红色的话，
那怎么做？基本上这一题你可以视为是红色这个的衍生，但是这个地方的话，因为我刚刚讲过 borders， 它是等于你可以视为上下左右四条线。那如果说你今天只是需要某一条线变更为双线，其他不变更的话，其实它可以让你只针对。 一个范围里面的某一个部分的某一条线去变更就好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大概就是跟各位讲，第一，我先选这个范围，这个范围指的是 A2到 G2的上面那一条线，那的上面那一条线的叙述其实就多一行了，其实就是把上面这个复制下来多这两行，有没有？就是红色这个。 复制下来多一个双线，那多哪些地方呢？就是第一个，我先其实拿上面来改会比较快，就是我希望的线条的样式，所以我干脆拿这个线条样式这个 ，Ctrl 键按住啦，其实可以复制。那我是 A2，然后到哪一个呢？我是 G2 对不对？这个范围，那的上面那一条线，可是特别注意哦，上面那一条线你要怎么叙述？ 因为我们刚刚是 bold 点 lifestyle 对，这个指的是四条线，或者是所有线。如果说你要其中一条线特别注意有个诀窍，前刮弧，就是在 lifestyle 那个 borders 后面不用点，点的话是指的是所有的框线。那如果你今天是哪一条线的话，你就前刮弧。这个时候它会出现什么？上下左右，这个是底下的线，上面的线。 有没有边界？然后当然另外它还有一些什么水平，中间还可以画其他线了。所以其中我如果希望这个范围里面的哪一条线呢？这个范围里面的上面这条线，所以上面这条线你就选这个什么 edge top 这个，告诉他说如果你要画呢，你就画上面一条线，其他线都不要改。OK， 然后呢要做什么呢？ 它的 lifestyle， 这个时候才知道，所以就是多这个刮弧，一样是 lifestyle， 我要什么呢？双线，那双线呢等于什么呢？其实就 XL double 了，如果你不会那个 XL double 没关系啦，一样 F1， 然后呢这边有个属性嘛，直接超连接点进去，这边就有双线，那你就把前面这个 XL double 把它复制起来，一样呢放到这个后面来，这样子的话呢，我们试一下。 执行，先把它清除一下。执行，你会发现上面这一条线就双线了。那这一条呢，顾名一样嘛，或者你可以什么 A1到 A7，它 Lisa。所以其实如果你已经做完一条的话，另外一条很简单了，把这个怎么样，把它，我习惯是 Enter 一下，然后呢，用复制的，复制的方法比较快是按 Ctrl 键，有没有？写程式这样就很轻松愉快，然后 A1。 然后呢，这边把它改成 A7，OK， 那这样的话呢，不过特别注意，它现在的那条线是这个范围的什么呢？右边了，所以这边可能要改一下，你就不能用这个。那所以你可以怎么改呢？一样，你就是把它前刮弧，然后它会出现哪一条线呢？右边那一条线，后刮弧一下，然后呢，你就把这个 lifestyle 补上去。 这样就 OK 了，所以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啦。所以你以后画线你要自动输出报表之前呢，你就可以先把表那个框线先画好，再列印出去。这样其实就会，我觉得应该感觉会蛮棒的。OK， 那把它清除。OK， 好，有没有这一条线跟这条线？这样的话呢，就完成我们五个按钮部分。那其实这些尽量都用理解的。你如果理解的话，我想这样很快就可以把那个。 框线的部分给完成，不过做完这个之后，好像其他地方其他班马上就有同学问说，老师，可是我们平常工作里面呢，可能会有状况，比如说这个底下会新增资料，然后呢，可能我左边也许会多一些栏，那如果说我现在假如说我有一些新的资料增加的话，那按下实现的话，它还是在这里。 按下框线还在，它不会自动往下侦测了。所以呢，你如果说这个范围，假如说不是固定的，那因为刚刚我们写的是固定的，所以有什么方式呢，可以让它自动让
它帮我画出自动去抓到那个最下面一列，当然最右边一栏用到的几率比较少，不过如果有这个需求的话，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自己去抓到最右边一栏啊，比如这边刚好假设我的 MVVA 这个也要先把它画出来的话，那我该怎么去画完这一部分呢？其实这边有一个关键，最下面是由它来决定的7，所以这个7的话哈，也许你可以怎么样，自己去抓追踪有没有？前面好像我们讲过了，有没有自动追踪？你可以自动追踪之后会得到一个变数，利用那个变数哈，把它塞到这边来，它就会自动了，自动抓最下面一列。那蓝也是一样，蓝的话呢哈，是由什么？由这个 G 去决定的，所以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取得这个 G， 自动也可以抓到哪一栏呢？好，不过列的部分比较简单，蓝的话可能会比较稍微麻烦一点点哦。不过怎么做了，我想请各位先试试看哦。这边总共会有5段程式，加上5个按钮。在哪里呢？其实云端上都有了哈，所以请各位自己再参考一下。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那尽可能不要用死背的啦哈，就是说如果可以的话，也许你复制贴上啦，主要架构，或者是甚至如果动作快的同学啦，自己从头再来过一遍当然是最好。如果动作慢的同学，你可以复制贴上某部分，那比较关键那部分自己重新打过了哈。